多讲，这个手是在煮那个米酱烫到的，它本来是这么大，那我朋友就帮我贴了8片，能量跟那个震动，对，它过了大约3天的时候，因为第1天的时候它变成热水，就整个房变很热，然后第2天的时候我说奇怪怎么会痒，很快就痒哦，不是热而已，是痒，然后第3天的时候那个痒跟加上好像你有会感觉是那个就会有那个感觉。那我还是不要理它，因为本来是3到5天嘛，所以我把它定到5天。那到5天的时候，它变化真的很大，那个皮肤也慢慢在减肥，然后对，整个都减肥了。那我想说，我要拔起来都不行，因为你拔起来的时候用，因为对，结果过了1个礼拜，它自己掉了。1个礼拜它掉了，然后整个里面就好了。后来我就变得比较简单，就是一个疼痛，然后一个能量贴上去，然后让它怎么样剩下来的那些那个什么伤口啊，让它慢慢愈合。又过了1个礼拜，所以2个礼拜里面整个都好了。按那个我骑摩托车，然后跌倒。然后这边是整个是车伤，你看得出来吗？然后我这个只有贴那个能量，就这个能量而已，就这样子，它慢慢的皮肤都掉下来，剩下这个，你们看得出来吗？这个，对，剩下这个，就变成说，其他也好了，它也最少也花了1个礼拜，1个礼拜这样慢慢掉下来，第2个礼拜的时候。就慢慢那个剩下疤痕，整个那些那个皮有没有那个阴掉的皮都掉光，然后就变这样子，这也都是花了2个礼拜，这个是2片而已，基本上是2片，可是因为那个疼痛是贴在好像这里还是这里不忘，然后那个什么那个能量是直接贴在手上那里。但其实你不要怕，因为你贴那个，你直接贴在手上的话，它的效果会更好，会变成说你贴没多久，可能5分钟的时候以后，你会感觉有热，那就不要理它，洗澡就这样子洗就好了，就不要拿起来，然后你等大概3天，如果说它有掉了，那你可以，如果说你觉得那个还有效的话。就用那个像这种胶布先贴上去，有的时候就是那些刚刚给晒够用，然后如果说你觉得不够用了，你有的时候你可以用像比较大口的话，你可以考虑2到3个可以，这样子做快了2个礼拜就好了，这样子，所以我很相信这个产品是很。这一个好吧，这个不是普通的跌倒的，你的车祸跟它有关系的。我车祸的话是从后面撞到的时候，整个都没有意识。那时候我躺在床上的时候是，我从撞到的时候是早上10点，到有意识，然后那个什么警察要叫我的时候已经下午2点，昏很久。对早上10点，撞到的时候是10点，到下午2点这样子。因为这个撞到真的很厉害，它比较蹬3滴，那时候刚开始在床上没办法起来，很痛，骨真的断掉了，护士也说很难那个说一定是痛，那个痛是很难分享。就是痛的对吧？很难就分享，痛嘛。然后我这边也痛，然后这边也断，然后现在需要用这个支高，就是让它密合，不是讲断。那用这个的方式就是让它压下来，然后慢慢把骨头结合起来。它的做法就是这个。可是我也是有贴啊，我是有贴，身上就有贴。对，后面
我刚开始的时候是因为我背后不能贴，因为我躺在床上的时候，我老婆就跟我朋友拿了，就大概就是两包的那个能量，一包的疼痛，然后再一包的这个，直接塞在后面，就这样塞而已，就有感觉热啊，可是我还是不能起来，因为痛，然后就到那个第3天的时候，医生就跟我讲说，你如果还不起来的话，你的肺啊慢慢会降下来，那你到时候怎么样？那个因为骨头断掉会伤到我们的肺，会出水出血，那到时候可能要开刀，把你那些抽出来。我听到开刀就吓了，因为我隔壁说真的，他第一个他有3刀，而且他只有21岁，他有开3刀。那我听到医生就跟他讲一句，我第1刀是开错了，很扯吧？很扯吧？对，一个专业医生就跟他讲说，我第1刀是开错了，可是他在补偿他嘛，讲得很好听就对了。那个人也21岁啊，父母没在旁边的就说好，对啊。可是我们听到的话，那我下一次会开到我这边，我会惊的，是吧？啊好，那个也算是不是重点，因为我们是八卦听到的嘛，对不对？那后来那医生就讲这样，那个护士啊，就马上把我拉起来，他叫我老婆一起把我扶起来的时候，我真的痛到不行。那个真的，那个有没有昏倒，对不对了？那第一件事的时候，起来的时候，像带我去走一下，然后回来，我老婆就怎样，全部的镜片打开，因为贴到身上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贴了，整个都贴了。可是那时候的那个脸，真的有变，你知道吗？第1天，如果到时候我的照片都给你看，那时候躺在床上那飞舞现在我够可怜的。当我起来的那个第2天，我起来的时候，然后开始贴在身上的第2天，那个效果真的很旺盛，就是那个痛也慢慢有改善，身体真的有改善。你要想我没讲，我第1天的可以走的时候，我们走到那个楼下，走到外面，然后又回到那个麻醉里面，当然是那个呼吸还是很难，因为那个撞到真的很辛苦，那痛到那个，那时候也不能做笔录啊，因为昏迷嘛，警察也没办法做。我到现在还没做笔录，因为我比较稳定的时候就做。那大概也快1个月了，5月28号撞到。那好了，第2天哦，我可以起来的时候的第2天，就去深圳玩。朋友打电话跟朋友说，带我去走一走。好，开车直接到深圳走，好像没有这回事一样。而现在只有骨头而已，我现在修养就是骨头，可是剩下的感觉都跟平常的人一样。对，所以那时候我也有一点说舍不得用这个晶片的东西，因为讲俗嘛无俗，讲贵嘛无贵。我想要。对，差一点是要开刀，3万块。对啊，好你卡着，我听边仔讲开错了，我咧，不要，我还是要起来比较好。对啊，真的，因为再讲一次，我们住了最后1天，因为我们在医院就住了1个礼拜，跟1个礼拜说真的，已经跟现在我正常这样子了，很神奇，这个东西真的很神奇。那个人也是说奇怪，他晚上7点来看门诊，结果医生跟他讲说，你要住院，隔天要开刀。我敢听到这句尔，你有啥物感觉无？你若听到这句讲，我敢看医生，我要问讲我有啥物问题啊？对不？看门诊而已哦。既然叫你住院，然后隔天要开刀，你也有想法。我跟我老婆就讨论，这人不行。对啊，因为他也没有跟你讲什么，他直接说要开刀。有一些医生就这样，一定要这样做。懂意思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如果说我觉得啦，我觉得我找到了一个好的产品，我为什么不好好利用？对不对？然后他让我改善我的那个，还有一件事就是我还没出车祸之前，还没当道之前，还有一件事更惨，就是
因为我的腰不好，然后腰不好的话，就是会很容易闪到。那有一天我在我们地方那边慢跑，可是不能跑很快。我朋友跟我讲说，我这个情况一个不好，拖垮你，都来这种比打对吧？啊，那我去走一走回来的时候，是不是还有那个运动的那个感觉？我们只有走而已，还是有嘛。可那时候的情况是很奇怪的事，就是想要拍卡球。拍卡球上时候，我的身体竟然是有点感觉到热胀冷缩，蹦出来，结果哇闪到腰。那时候我还没到教室，走路是这样子，你知道没办法，是因为闪到腰，可是那时候还是轻微。到家里的时候要做义肢的时候，做好像真的有点折到。那我老婆看到我这样，你这好笑的，就拿镜片贴了。真的，我感受到第3天就好了。这就用能量镜片跟那个什么人工，这2个真的我觉得很不错。那这个因为我老婆有过敏，鼻子有过敏，她用这个跟加一个能量。真的效果很好，然后睡眠，我老婆每次睡眠都是会打呼，然后又是不好睡，然后又隔天起来又因为很会做梦的话，你隔天起来是不是很累？对，你是真的有帮助。2个这一个你就配2个嘛，然后1个那个叫什么能量，就像刚那个黄医师说的，后面跟这个位置你贴对了，真的对身体有帮助。那这个对过敏真的有效，因为那个怎么讲？我今年有拍卡球，然后那个鼻子都会很痛，拍卡球很痛。这个贴2个在这里，很难看，对不对？可是有效比较重要。难看好看，可是用一个 PT 帽，可是没有效，你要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还是有效比较重要。然后我这个手环。在我老婆效果很大，什么样的很大呢？她每次上班的时候都很累，你9点上班，12点下班，还煮饭给老公吃，真是的。然后下午1点上班，然后到晚上8、9点就下班，还要煮晚餐给老公吃，累不累？你每次跟我吵这个，我也没办法。就后来他带了这个的时候。那一开始的时候，一回来，煮东西还过会口西亚呢，对个方法呢，我都觉得说，哇，那就有破呢，对吧？你就是说人生很多钱都是没办法照顾自己的。你老公我讲这个，在你如果看过那个什么，那个叫什么，新加坡的一个片，有上面那个什么有片里面就讲一句说。有钱无命开，你捌听过？咱有钱啊，我无命开啊，那有效，对不？所以我觉得啦，真的身体还是要顾好，很重要。虽然说有的时候可以拿来当宝物，你找到一个好东西，你要用。其实如果说贵不贵，对。你说一个贴片，一个 OK 版，一个那个什么沙龙 pass 的钱，沙龙 pass 不一定。有效，可是这个真的有效，钱不钱？当然钱。我今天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